各位观众，大家好，欢迎来到健康线上午茶会。我是千禧之爱健康基金会的心理。今天我们很荣幸的邀请到台北荣民总医院感染科林义聪主任来跟大家聊聊肺炎跟呼吸道疾病的议题。主任好。好。我们都知道，在2023年国人10大死因中，肺炎跟慢性下呼吸道疾病分别是2023年国人10大死因的第3名跟第9名。那这其中还不包括这几年进入排名的这个 COVID-19 它在这个2023年是第7名。那想要麻烦主任跟我们说明一下这个肺及呼吸道疾病防治对国人健康的重要性。好，肺炎它最主要就是说肺部因为病菌的入侵，在肺部造成了发炎的反应。那造成了这个发炎反应之后，当然就会引起我们相当多的这个呼吸道的症状，也会影响我们正常的呼吸，也会造成我们需求的氧气的量上升。所以如果说这个肺炎再严重下去，就会造成呼吸衰竭，我们就可能需要更高浓度的氧气，也需要呼吸器所以这就是这个肺炎让我们这么可怕的这个原因。那我们一般人员病菌大概包括了细菌、病毒、霉菌，这些都是可能造成肺部的这个疾病。但有的时候有一些过敏性的物质，您吸进去了，也有可能在肺部造成这个发炎。那因为我们呼吸道感染，我们可以分成上呼吸道或下呼吸道感染。那上呼吸道就是从鼻咽、喉、鼻窦这些，那下呼吸道就是气管、支气管及肺脏。当然，感染性的这个成因一直都是这个下呼吸道疾病最主要的，但是包含其他肺的疾病，只要说影响到这个下呼吸道，包含慢性阻塞性肺疾病、肺纤维化等等，这些都是。那呼吸道疾病这个死亡率高，我们刚刚有讲到，因为就是我们肺部主宰了我们的呼吸和气体交换，这个器官一旦受损，我们身体需要的氧气就上升。全身的器官也会接着缺氧，然后去衰竭，所以这就是我们最担心的情况。所以我们一定要好好的预防它、处理它、面对它，来减少它对我们健康的这个危害。我就想要请教主任说，这个肺炎它会在国人10大死因当中占第3名，好像我也知道说，非常多的长辈在最后走的时候，其实原来的病因并不是肺炎，可是最后却因为就是好像是肺炎而离开，所以他的在死因当中就会被登记为肺炎吗？对，这个没有错。我们知道，其实住院的病人他住院的时间久了，后面其实很容易因为你的身体免疫力下降，那有一些正常的这个本来不会作怪的细菌，在你免疫力下降的时候就入侵。例如说，躲在你鼻咽的这些细菌，特别是如果说你在医院久，这些细菌就都是抗药性细菌。那你不小心呛咳，把它吸进去到肺部，就造成了肺炎所以这个时候加上你的身体免疫力差，它引起很大的发炎反应，然后造成你的氧气需求上升，所以很容易，其实住院的病人离开最后的原因都是肺炎是。好，谢谢主任的说明所以这也是为什么很多长辈他们的家属就是对这个肺炎是特别的提防那接下来我们就想请教主任，就是肺炎大概分为哪几种类别？那又哪些是国人比较常罹患的肺炎？我们肺炎从说你得到的地方，我们一般会把它分成社区型肺炎以及院内肺炎。那就像我们刚刚讲长辈在医院住院住了一段时间，然后后来得到了一个肺炎，这个就叫做院内肺炎。那如果说你不是在医院里面得到的肺炎，我们这就称之它叫做社区型肺炎。那为什么我们要这样去区分它呢？因为社区型肺炎跟院内的肺炎，它们比较常见的病菌是不一样的。我们刚刚讲过，我们这些肺炎的病菌不外乎细菌、病毒、霉菌。那像在社区常见的这个细菌，肺炎链球菌、克雷伯氏肺炎杆菌等等这些。但是在院内，其实院内肺炎什么包氏不动杆菌、绿脓杆菌、更抗药性的各种肠内菌等等，所以它们的分布是有一点不一样的。那因为它们的分布的不一样，所以我们医师一开始要给的抗生素，当然也就是会不一样了。那至于病毒，当然也是病毒我们在社区我们常见的这个新冠、流感、呼吸道融合病毒
当然有的时候在院内也是有可能会得到这样子的病毒。那在院内如果说你免疫力差的人，甚至还有可能得到这个巨细胞病毒它是本来跟你在共存，但是你免疫力差，它就再活化跑出来了，然后进攻到你的肺部去。所以细菌病毒在社区在院内都有当然还有霉菌霉菌它其实有各种不同的霉菌，像广泛存在环境空气中这个曲菌，你可以在社区得到，当然也有可能在院内得到。但是呢，要得到霉菌性的肺炎，比较大部分的状况都是免疫力很差的人才会是这个样子。所以我们有时候肺炎也会因为我们的免疫力的状况不同，就得到不同的致病菌。所以虽然说肺炎一个简单的概念就是肺部被病菌入侵造成发炎，可是你看它分类就是有社区、院内，那还要根据你的免疫力的不同，那去判断你可能是得怎么样的致病。所以它真的是一个很重要，那也是一个我们临床上很困难的一个议题。那我们国人比较常见的这个病菌，其实和全球都差不多，但是在台湾有一个细菌叫克雷伯氏肺炎杆菌，它在台湾还有东亚特别多，所以我们要特别的去注意它。另外也就是最近台风然后就是说如果有淹水或什么，大家会看到那个疾管署跟大家讲，一个在南部出现比较多叫类鼻区这个也是一个细菌造成的身体的感染，也很容易引起肺炎。这个也是我们在台湾也要特别注意的。那另外还有一个会引起肺炎的分支杆菌，叫做肺结核分支杆菌那它在台湾这个10多年来在大家的努力下，它的发生率已经慢慢的这个下降了。但是如果说有的时候你的表现比较慢性，久咳不愈，然后会有点咳血，然后慢慢的消瘦，然后吃不下东西，那照一个 X 光有的时候就是肺结核造成的肺炎。所以我们除了要知道说肺炎这个世界上常见的是什么，我们也要特别注意一下台湾这些常见的一些，还有在分布比世界多一点的这些病菌。好，那接下来就想请教主任肺炎以及慢性下呼吸道有什么症状或者是征兆？那我们刚刚讲过，下呼吸道就是指说我们的气管、支气管、肺部，所以一旦它们出现发炎，最常见的症状就是咳嗽，那你的痰量可能变多那你可能会呼吸急促、变喘、呼吸困难，觉得吸不到气，然后甚至你有时候会觉得胸闷这些都是一些很常见的这个症状。那我们也要特别去注意，不只是呼吸道的症状，你要去注意身体其他地方的症状，它也可能是呼吸道感染引起的。例如说这些病菌造成的发炎反应，你就开始发烧，然后你吃不下东西那人很疲倦然后四肢无力，其实这个都是肺部发炎的反应，去造成全身性发炎反应导致的。所以我们不仅要注意这些下呼吸道这些比较特别的专一的症状，我们还要去注意我们全身的这些症状，特别是有的时候在老年人他一开始肺炎的表现，他就是以发烧跟全身无力来表现，因为他咳痰的能力也很差，所以你就看他也不是说咳嗽，那照了一个 X 光就发现已经是大片的肺炎了。我们其实也可以举个例子好了，像 COVID-19 好了它其实一开始是很严重的这个疾病一个病毒，那慢慢的演化到比较现在造成轻症的这个 Omicron， 所以大部分人得到都是一些比较轻微的症状，但是我们社区还是存在一些免疫力差、高龄的这些高危险群。那他得到了这 Omicron， 一开始可能只是上呼吸道的症状，那随着这个病毒慢慢在复制，如果说你没有去检验、轻忽它了，那它慢慢就造成了在你下呼吸道造成发炎反应，接着很常见你的这个血氧突然就不足，突然就开始变喘，那这样就是会到医院了所以不仅这个下呼吸道症状我们要注意，有的时候一开始的一些上呼吸道症状，例如说喉咙痛，然后什么流鼻水等等，我们都要去留意有没有可能是一个病毒感染的前兆。所以民众有时候在识别是感冒或者是比较严重的肺炎，还是要很警觉。对，所以说这一定要警觉。那警觉的程度其实就是跟个人的免疫状况有关。
你免疫力差的、年纪大的，然后经常进出医院的，对这些症状就要更特别的注意，然后希望能够及早检验，然后去发现致病菌，然后能够做及早治疗，才不会进展到后面很严重的肺炎。好，谢谢主任的说明。在主任刚才讲了这么多，就是肺炎啊，或者是慢性下呼吸道的症状啊，那我们是不是可以请主任说明一下，如果你有警觉到说自己有这样子的情形发生，该去医院找哪个科别的医生来看比较好？好，那就是说，如果民众出现这些症状那在大医院最常看的就是感染科跟胸腔科。那这两科的医师当然对这个肺部的感染症有最多的这个经验，那比较能够在早期帮民众给予这个最适合的治疗。那如果说医院没有这些科别的是像家医科也常是民众的第一个要去注意的，那清楚的跟医师讲这些状况，那有时候也让医师知道自己过去有没有一些特别免疫低下或是一些慢性病的病史。因为有这些状况的话，我相信医师就都会特别提高警觉，然后多做一些检验以及卫教，然后来防止更严重的肺炎发生。好，我接下来就想请教主任这个已经过去的这2-3年流行病化的新冠肺炎跟一般肺炎在症状上或健康影响上有什么不同呢？好，那我们这个新冠肺炎它就是一个新冠病毒引起的肺炎。那其实我们一般民众认识的肺炎，大部分的认知就是以细菌性的肺炎为主。那但其实说我一开始就讲，肺炎它可以是细菌啊、病毒啊、霉菌所造成。那为什么大家的认知都以细菌为主？那是主要是因为过去的检验工具不进步，所以到头来在医院就是弹性的这个细菌培养，能够告诉你说它到底得到的是什么。但是因为现在随着医学的进步，我们已经有更多的核酸检验，所以我们已经可以去验出很多呼吸道的病毒，所以我们现在才开始慢慢认识到病毒也是造成肺炎的一个重要的成因。特别是过去这困扰我们很久的这个新冠，它就是一个病毒引起的。那你知道它不仅有核酸检验，它还有快速抗原的筛检，所以就比较能够快速的去把它诊断出来。那他们两个有没有什么不一样？通常细菌造成的肺炎，你一开始发烧、发冷、发抖的症状会比较厉害，就是这些全身性发炎的症状会比较厉害。那你也会觉得更疲倦、更倦怠、更无力。那这个细菌的进展也都比较快，所以它会让你来个来势汹汹，让你整个人就倒下去的一个疾病。那病毒性的肺炎呢，它其实一开始的症状比较没有那么严重。它进展的过程比较慢，而且它常常是一开始你只是喉咙痛啊，然后一些上呼吸道的这个症状，然后慢慢的过几天才进展到肺炎。但是呢，不管细菌病毒怎么进展，我们说严重的话，进展到最后都是呼吸困难，然后氧气不足这个叫我们最怕的这个呼吸衰竭。所以不管是细菌或是病毒，一旦造成了肺炎，都是相当的严重的只是我们现在这些病毒性的肺炎，像流感、像新冠，其实在早期都有相当好的药物，所以如果能够早期做出检验，然后适时的投予这个抗病毒药物，都可以避免它进展成这个肺炎的可能。总之就是都不能够马虎的去忽视它今天健康线上午茶会已经进入尾声，我们谢谢林主任今天的受访让更多人了解我们台湾肺炎跟呼吸道疾病的严重性，还有相关的症兆。那也欢迎大家多多分享。下一集我们还会跟大家聊聊如何预防跟治疗，那也请各位观众就是要记得收看。那最后呢，也别忘了帮我们基金会的 Facebook 按赞，才不会错过我们的健康资讯跟系列影片。我们下次见，谢谢主任。谢谢主持人。